公开展示零五二 D 背后的信号，中国的军工企业已达到相当高的水平，能做美国人没干过的事儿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天少。据半岛电视台报道，在阿联酋的盛情邀请下，零五二 D 南宁号驱逐舰转道前往阿联酋，参加阿布扎比国际海事防务展。看起来，中国是真的要向有钱的土豪国家推销零五二 D 中华神盾舰了。近期，中国开始建造升级版的054B 护卫舰，同时还开启了第二批次的055和052DL 驱逐舰的建造工作。中国军舰下饺子的速度再次成为了外界聚焦的重点。中国向国外推销052DE 也引发了广泛的关注。要知道，美国虽然向其盟友出口过军舰上的宙斯盾系统，但是并没有出口过完整的阿利伯克级驱逐舰。中国向一些国家推介052DE，意味着我们有可能会出口排水量超过7500吨的驱逐舰。052DE 配备有先进的有源相对雷达、舰载导弹和指挥控制系统，是目前全球市场上最强大的防空舰之一。你也可以理解为，美国只出售有源相对防空舰的子系统，而中国推出的是整体解决方案。如果有哪个国家购买了052DE，就意味着同时引进的还包括中国提供的各种防空导弹、反舰导弹、反潜导弹、垂直发射系统、有源相对雷达、1130近防炮、作业式声呐等先进的武器和装备，其复杂程度远远超过中国向巴基斯坦出口的054AP 护卫舰，更超过了泰国购买的071E 登陆舰。我们要认识到，中国出口052DE意味着中国军工企业的自信心非常高，开放程度也超过了美国。过去中国出口给巴基斯坦的054AP 护卫舰已经是相当复杂的武器系统了，如果052DE也能出口，那么就意味着中国的军工有能力为客户定制更加复杂、先进的水面作战舰艇。这种能力在全球也是绝无仅有的存在。向外销售如此复杂的武器系统的好处，就是帮助中国在外交层面获得战略互信程度非常高的合作伙伴。这就带来了一个问题：中国会向哪些国家出口052DE呢？这款具有先进水平的驱逐舰，又有哪些国家能买得起呢？说实话，目前能买得起、用得起052DE的国家非常少，除了西方国家以外，应该仅限于俄罗斯、中东土豪国、伊朗、南美洲的大国，比如巴西，以及东南亚地区的一些经济条件比较好的国家，比如印尼等等。而中国真的愿意向其出售052DE的国家应该更少。双方战略互信的水平起码应该与巴基斯坦相当。盘点下来，在世界范围内真正能够买得起052DE 驱逐舰，而中国又愿意卖的国家，除了俄乌冲突结束后的俄罗斯以外，应该仅限于个别与中国关系比较铁的中东国家。俄罗斯正在乌克兰展开特别军事行动，保持中立的我国现在是不可能向其出口052DE的，而中东国家在军事安全层面仍然习惯于依附美国，因此有意采购052DE这样复杂昂贵的水面战舰的国家没有几个。所以中国虽然对外展示了052D 驱逐舰，但真正能够成为客户的也只有巴基斯坦等极少数国家。然而巴基斯坦的经济状况不太好，没有足够的装备经费，眼下不见得会立即下单。这就带来了第二个问题：既然出口的可能性不太大，中国又为何向外展示052DE 驱逐舰呢？其实在当前中美全面战略竞争的态势下，中国能向国际军火市场提供什么样的武器装备，对很多国家而言，意味着中国军事科技的实力已经达到了相当高的水平。适当的时候，可以把采购的目光转向中国。而公开展示052DE，还表明我们已经有了更好的下一代同级别的驱逐舰，准备对外出口如此先进的驱逐舰，也从侧面向世界证明了
中国水面战舰的制造能力已经超过了美国。总体而言，中国计划公开展示052D，并不等于已经有了目标客户，或者说很快会签订出口合同。能够触碰什么样的军火，从更大的战略层面是展示一个国家的综合国力和军工产业的实力，等于在告诉全世界，美国能提供的武器，中国也能提供，甚至美国提供不了的，中国也能提供。这就是052D 驱逐舰出现在国际海事防务展上的真正意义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